人人都想揭开内幕，但揭开内幕后留下残局，你确信能够对付吗？就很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艾。今天我们要玩的就是这个叫做内幕的鲁班锁，结构就是你们现在看到的这样，上下都是封闭的，然后四边各有一个缺口。怎么感觉晃两下就要解开了是？结构非常的松散，盒子里面有四根木棍，木棍的长度和盒子的边长是一样的。仔细看会发现，这四根木棍所在的高度不一样，这两根在上，这两根在下，并且从这个高度差来看，它们之间大概有一半是重叠的，所以它们里面应该是互相扣住的。盒子与木棍之间虽然有点间隙，但是这个间隙太小，看不到里面到底是什么样子。这根木棍伸出的这一节看，又像是一根完整的。这什么结构？它旁边这根现在还动不了，只能动这一根。然后试一下这两根，这根伸出来看一下，也是一根完整的。这什么意思？这根也动不了，现在能动的只有这两根。哎，现在这第三根也可以动了。哦，它是不是要一根接着一根动？那这根是不是也可以了？果然，现在每一根都伸出了一点点。但是我们看一下这个结构，这怎么？哦，原来有缺口。注意看这里，虽然有缺口，但是现在没有一根木棍可以完全拉出，这怎么解？不要急，让我想一想。仔细研究，我终于想到了一个办法。先将它们收回去，然后无敌旋转。这就是万物皆可旋转法。把剩下的几根都拿出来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结构。哎，一个带台阶的盒子，然后是四根不一样的木棍，每根木棍上都有不同的缺口。哎，这两根好像是一样的。是一样的，那就是三种木棍。现在我已经知道它们的结构了，那么装回去应该很简单了吧？这个木条居然是个正方形，四个面都可以进去，这就有点难了。那么我将这个缺口最大的朝上吧，这根和它是一样的，应该不是放在一起的，放在一起的话可变性就太少，我们放另外一根，然后这两根要放到它台阶之上，就要倒过来放，这样子。先塞这根吧，好像很有希望啊，看这根怎么进去啊？不行不行，这样完全放不进去，而且这被上面盖子挡住了，我看不到里面的结构到底是什么样子，还是拿出来试一下吧。两根在上，两根在下，没错，但是这样能放好并不代表可以塞进去哦。我们来模拟一下，假如它最后三根拼好这个状态，它要塞进去要这样，这样是进不去的。我们来活动一下，并不能空出这个缺口来，所以这个方法也是不对的。把下面这根换成这根试试，我感觉这根比较匹配。哎，看，这样就可以进去了，这样是不是就是对的？我们来装进去试一下，盒子这样放，这两根拿下来，先把下面两根放进去，注意它的方向不要动它，然后再先放这一根，推动一下，看，这里就一个过道已经出来了，然后再放这一根，进去了。哎，我这里推不回来了，这还是有点问题啊。刚才在里面是这样的，这根推不回去，调个方向试一下，还是回不去啊，这要怎么弄？ 2000 years later， 这次应该对了，你们看，它可以这样塞进去，这根也能退回来，没错吧？装进去看看，先装下面两根，再装上面右边这根，把下面两根推过去，空出位置，装左边这根。再把它推回去看一眼，果然没错，现在我就知道该怎么解了，原来开始推反了方向，这个锁还真的是开锁容易拼锁难，旋转解锁法真香，告辞。